我家的第一顿年苞米终于是安排到嘴了，没想到突然下了一场大暴雨，刘大能连锅盖都不要。又到饭点了，一日三餐。今天晚上咱们吃糊苞米啊。今天早起在早市整点苞米，奈何我妈没种啊。这个1块钱一磅，这是咱东北的那个牛奶苞米啊，就是白苞米。我乐意吃白的，看看这个，白的比黄的吧甜，黄的吧能比白的黏点。我爸刷锅呢，这里还有油脂了，你没淘几个？自从上回油脂了，再没用了。上回烤完油一直没使唤呢，这大锅。烧苞米子吧，要不过夜的。这太小了，这1块钱不值啊1块钱一磅，这个也1块钱一磅，这也1块钱一磅，差多少呢？得差2毛钱。大锅刷好了，开始放苞米。看，糊苞米不仅大锅，还得放上叶，这样才好吃啊！看着，对，有那个苞米味儿。对。添水，添上水，盖上锅盖，开糊。这大锅盖有年头了吧，都裂了。这大锅盖是头2年杀猪砸坏的，看这也糊上了。咱们可算是吃上头茬年苞米了啊！还有粉丝问咱家今天还卖不卖李子了？卖啊，卖咱们当地这个本地这个东北特色大李子，刚完老盖了。现在这个李子吧还没上口呢，咱们得再等等。现在稍微有点上色了，别着急啊。再上小园里揪几个辣椒，一会儿咱们炒点嘎啦肉吃。在东北农村呐，现在这个时候就是不缺菜。刚下完雨啊，这上面全都是水，家家都有菜吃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这央视提了猪肉的，再接点杨柿子，看看通红的啊，再不丢吧。杨柿子不多，就2家。入库，看看这儿，这杨柿子多好，通红了，提了猪肉的。哎呀！下雨了，赶紧那个捞苞米呀！看这天儿，大雨就要来了，开锅，出苞米出锅。哎呀，下大了！来，我给你打把伞。哎呀，老香了，别管啥玩意儿了，先往上搂吧。好，盖上锅盖，快炒！看着雨，哎呀妈！看着苞米热气腾腾的，多好。哎呀，开饭了，吃饭。这年苞米尝了一口，老甜了。今日晚餐：嘎啦肉炒辣椒、大酱、西瓜。好吃不？甜啊！真甜，你赶紧吃一个吗？热乎的。这玩意儿刚吃，这玩意儿不累。又甜又糯呀，这家伙小苞米老好。